Hello，大家好呀！中午去喝粥，经过烧腊铺、糕点铺，哇，好多依依在排队呢。我要了生虾云吞面，他们要了及第粥，还有金堆，味道都不错。一整个下午，我们都泡在了13行。18世纪到19世纪的中叶，广州是当时中国唯一的一个对外通商口岸。13行里面展示了大量的外贸工艺品，很多都是中西融合的独特风格。一边看一边你就能够直接的感受到当时那种繁华的情景，目不暇接，真的很值得去呢。晚餐去了一家街坊的小馆子，菜品的味道都很不错。可惜那天晚上隔壁有一桌男孩子讲着一口非常具有地方特色的普通话，他们的声音大到简直可以用震耳欲聋来形容，搞到我们旁边吃饭的2个阿婆都忍不住说：有冇搞錯啊，嘈亂巴閉，你個發癲就唔該你返屋企啦。唉，现在看不懂的人和事真是越来越多了，所以在旅行当中呢，我只选择看好的那一面，不然真的就是会影响自己的心情。这是在广州吃的最后一道晚餐，可是我现在竟然忘记了这家餐厅的名字。我觉得除了他们特色的招牌叉烧之外，其他都好吃。卤水拼盘更是让我吃到了20年前的味道。一碗杏仁糊结束广东之旅。出门晃了1个月，是时候回家了。视频差不多是4、5月的时候拍的，因为我更新比较慢，所以你看我们那时候科州的天气还比较凉。一大早妈妈就带我去邻居家买花买果树苗。Kale? Yeah, probably. 上午呢，我们就种了一些蔬菜，下午他就在工具间忙。我问过他从早干到晚，你不觉得累吗？他说不但不累，他还非常享受干活的时间，身心愉悦。新闻好吗？我不听嘛，你们谁说？我说你话呢？啊 ，cute。T 样的还是啊？哎。吃完饭，我们又去湖边散个步。国内的生活节奏快、热闹、方便，而我们这里的节奏呢，相对会慢非常多。人们更喜欢和大自然接触，在自然中寻找快乐，是完完全全不一样、截然相反的生活方式。4、5月的天气说变就变，一下子就出太阳，而且看到了彩虹。每个月我都在两边跑，现在的生活节奏真的是超级切换模式。好在我的适应能力比较强，到哪里都可以快速融入，无缝衔接。叫我爸拿了一罐啤酒给他。哪里 happy 哈 ？Happy 啊？到家第2天。这是我姥姥爷，特别了。They did a little play right there. I just didn't want to play there. Like, so. Ooh.
Look good, baby. I'm always so good. No, no, don't make noise. I'm taking videos. Just go up, over, down. So good. Mm-hmm. Whoa. 这是院子里的蔷薇，我剪了一束下来，真好看。散会，下次见。